70年代香港超红偶像团体温拿五虎，昨天晚上他们在小巨蛋举行了演唱会。五个加起来将近300岁的团员，昨天在台上又唱又跳，而其中包括了团员阿 B 的女儿，昨天也首次跟阿 B 一块上台来合唱《只要你过得比我好》。出场，温拿五虎首次来台开唱，果然没有让歌迷失望。除了造型上年轻华丽，五个年龄加起来将近300岁团员还在台上又唱又跳。这次来台开唱，温拿五虎一连准备50首脍炙人口的歌曲，不过全场最精彩的就是特别来宾伍佰出场的这一段。伍佰带领温拿五虎跟全场观众大跳《你是我的花朵》，让全场观众嗨翻天。不过整场演唱会还有个小小嘉宾现身，就是阿 B 钟镇涛5岁的女儿钟毅，父女俩首次同台演唱《只要你过得比我好》。只要你过得比我好，过得比我好，什么事都难不倒，所有快乐在你身边围绕。这次演唱会除了节目丰富外，硬体设备也花了超过1000万台币打造，精心设计就是希望让歌迷度过一个难忘的夜晚。中天新闻林美北吴博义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